Ela te chama.这只小猴子正坐在那里淡定地吃着酸奶，身后的猫咪看到后着急得不能行。它本以为被自己带大的小猴子不会吃独食，等待着小猴子用勺子喂给自己。可每次小猴子都是把酸奶放到了自己的嘴里，一点没有理会身后的猫咪。眼看一盒酸奶所剩无几，猫咪赶紧起身也不客气了，朝着酸奶盒子里就舔。可奈何自己的大脸盘子太大，根本就吃不到酸奶盒里面的酸奶。 猫咪起身想要吃小猴子手里勺子上的酸奶，却遭到了小猴子的无情拒绝。按着猫咪的大脸盘子就把它推到了一旁。可万万没想到，小猴子接下来的举动把我震惊了。它推开猫咪之后，竟然还赶紧去亲吻了猫咪一下，一个巴掌一个枣。属实让它给完明白了，没有办法，猫咪只好开始舔酸奶喝，不然的话恐怕就连酸奶渣都没得吃了。小猴子叫卡卡。 它是一只有眼前的猫咪一手带大的小猴子，也许是卡卡的举动伤了猫咪的心，吃完饭后猫咪蜷缩在角落里，始终不愿搭理卡卡一下。卡卡想要和猫咪表达自己的歉意，可猫咪丝毫没有给它任何机会。一下子就跳开了，卡卡死皮赖脸地跟了上去，试图让猫咪原谅自己。可以看得出来，猫咪这次是真的生气了，一直刻意地躲避着小猴子。一起来看看小猴子是如何化解矛盾危机的吧。 在一番死缠烂打之后，猫咪虽然看起来有点委屈，可还是选择原谅了小猴子。卡卡赶紧趁热打铁，一个劲地往猫咪身上贴贴，一直等到它觉得时机成熟时才离开了这里，爬到自己床上呼呼大睡起来。 看这个鸡，它主人到底喂它吃了什么啊？都胖得像个篮球一样了。